作者白日放歌，演播穆思维、墨玉千金。815集。前些日子我和我老婆去平山市的望城县到玻璃栈道上面玩，玩完刚想离开，却发现有三个人接连在门口的位置晕倒，而且还有一个人当场死亡。我发现这三个人的身上都有妖气和魂气的波动，就简单帮几个人检查了一下身体。当场死亡那个人的死因是在一股巨大妖气或是魂气的冲击之下直接魂飞魄散，手段可以说是十分的残忍。另外的两个人虽然并未当场死亡，但是灵魂均有不同程度的损伤，如今已经被送去了精神病院。看到这样的情况，我询问了一下警区里面的保安，保安告诉我他们也并不清楚这是怎么回事，而且这样的事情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每周都会发生一次，每次都会有一个或者两个人死亡。这事儿他们也已经报过警，警察也在调查，但是调查了一个月却没有任何的进展。我和当地警方通过协商，最后把这案子拿到了咱们的部门。经过部门的研讨大会，最终把这个案子定性为 A 类难度的案子。部门里怕我们应付不来，所以准备找外援帮忙，这不您就过来了。张凡闻言望向李亚文问道，对警局里面的情况你了解多少？有没有发现警局里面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事发之后我围绕警局转了一圈，但是警局里面大多数都是山峦，而且还有不少的野山，我根本不可能全部转过来。当天我还着急回来，所以并没有什么发现。说起来有些惭愧啊，直到目前为止我也并没有了解到有关于案件的任何信息，咱们只能去了以后再了解了。李亚文说着满脸都是尴尬。张凡问道，那你准备什么时候出发呀？今天下午，你有没有时间呢？行，那就今天下午，你正好趁上午的时间把我的情况给报上去。好的，张先生，那今天下午2点我准时开车到学校门口接你，您看怎么样啊？行，那你们忙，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张先生慢走。张先生慢走啊。李亚文和王缺分别开口，随后张凡出了办公室，段琳琳则和张凡一起离开，跟上张凡的脚步。小凡，我爷爷在肖冲的办公室里，他想见见你，你看可以吗？张凡看了一眼段琳琳，他对于段琳琳的爷爷段成的印象还是不错的，而且他跟段成也算是有些渊源，他的血液将段成师伯留给段成的法器扳指给激活了。看着段琳琳的渴望的眼神，张凡也没有拒绝，索性便答应了下来。走，带我见见老爷子吧。听到张凡的话，段琳琳的脸上浮现出了一抹喜色。小凡，跟我来。在段琳琳的带领之下，张凡到了肖冲的办公室。肖冲是组长，级别是副科级，他是有自身的办公室的。见张凡进门，段成急忙站起身来。啊，小凡来了呀，快快来坐。段成热情地迎了过来。张凡看了一眼段成，微微笑了笑，朝段成的方向走，坐了下来。等张凡坐下，段成一把抓住张凡的手，重重叹息了一声。哎，小凡啊，真是对不起啊，没想到我那不孝子居然做出了此等伤风败俗的事儿。嗨，家门不幸啊。老爷子，算了，事情都已经过去了。哎呀，你怎么对待我那不孝子我不管，但是我由衷的希望不要影响你和琳琳之间的关系。听到这话，段琳琳俏脸上浮现出了一抹红晕，与此同时她偷偷地瞄了一眼张凡。老爷子，你放心好了，这事不会影响我和琳琳间的关系，也不会影响咱们爷俩的关系。闻言段成先是一怔，而后兴奋道，哦，好好啊，小凡，我疼的就是你这句话。老爷子，
我听玲玲说你去郑家报仇来着。听到张凡的话，段成看了眼段玲玲，无奈地摇摇头。真是女大不中留啊，什么都跟你说。哎，爷爷。段玲玲娇声地嗔怒，我是去郑家报仇了，但奈何技不如人，最后还被打伤了。哦，老爷子，你的仇人是谁啊？就是郑家幕僚一派的首领史干，不过据说他们幕僚这一派已经被驱逐出了郑家，这老小子现在的处境应该也比较艰难。说这话的时候，段成的声音里带出了一丝畅快。呵，你的仇啊已经报了。一听张凡这话，段成微微一怔，紧跟着便问，此话怎讲啊？史干死了。哦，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啊？昨天被手下给杀了。段成一听，脸上浮现出了一抹疑惑来。他的手下为什么要杀他呀？他把他的手下都给绿了，他手下找个机会把他给杀了，这很奇怪吗？嗯，这倒是，也不知道这老小子怎么会有这样的癖好，真是死有余辜。虽然他不是我杀的，但却是已经死了，我这心愿啊也算是结了。段成喃喃自语，而后又望向张凡。哎，小凡啊，这事儿你怎么知道啊？昨天我就在现场。听到张凡的话，段成略作思索，望向张凡，试探性地问，小凡，这石干的死不会是你一手策划的吧？石干绿他手下这事儿已经不是一天两天了，这么多年他手下都没有对他做出什么动作来，如果仅仅因为这事儿，他的手下出手的概率并不大，而张凡又恰好在现场，那么如此看来，此事的策划者很可能就是张凡。张凡望向段成，淡淡笑了笑，并未做出回答。本集播讲完毕，感谢你的收听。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